解放军的风果然没跑偏，直接吹到了最该火的地方。最近网上一段视频可太有意思了，日本街头突然冒出两个人，穿着解放军87式军服，手里举着5星红旗，张口就用超蹩脚的大佐口音歌唱祖国，还扯着嗓子喊中国万岁，搞得不少人一头雾水，这到底是什么新奇行为艺术啊？但如果你细品就知道其中不简单了，他不仅把中文版歌唱祖国唱得又熟练又完整，连细节都没漏，明显不是万圣节临时来凑热闹的，肯定早就偷偷研究中国军事文化，妥妥的老粉了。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星球热点，国家大事从不缺席，舆论场中抽丝剥茧，聚焦独家中国资讯，点赞订阅加小铃铛，带你用不一样的视角读懂中国故事。先说说最近刚出圈的万圣节名场面。10月31日，东京涩谷的街头，本来大家都穿着妖魔鬼怪、动漫角色的衣服狂欢，结果突然冒出个显眼包，身穿解放军87式军服，手里举着鲜艳的5星红旗，张口就用蹩脚的大佐口音高唱歌唱祖国，唱到激动处还挥舞着旗子喊中国万岁。路过的人都看懵了，纷纷琢磨这到底是啥新奇的行为艺术，但人家可不是临时抱佛脚，你听他唱中文版歌唱祖国，那叫一个熟练流畅，字正腔圆没跑调，一看就是偷偷研究中国军事文化好几年了，不然哪能把这么有分量的歌拿捏得这么稳，妥妥的资深军迷实锤。要是你觉得这只是个别案例，那可就太小看解放军的圈粉能力了。之前日本一场漫展上直接出现了解放军小分队，一群日本人举着中国国旗，穿着涵盖海陆空三军的解放军作训服，连81式步枪都仿得有模有样，细节到位到能以假乱真。更绝的是，他们胳膊上的臂章居然印着中国人民解放军驻日本部队，这归属感直接拉满。而且这群人还不满足于静态展示，直接开启沉浸式扮演模式。有人模仿武警站岗，腰板挺得笔直，手势标准的像受过专业训练。有人主动给进场观众指路，耐心的不行。还有人扮演八路军，旁边居然还配了个鬼子角色，当场跪地求饶。那场面要是没看到旁边路过的动漫 coser， 真能让人恍惚以为咱部队都解放东京了。也难怪有人调侃，果然儿子像爸爸，这模仿的劲头也太足了。要说日本军迷对解放军的痴迷程度，绝对能刷新你的认知。2018年7月21日，日本千叶县一个生存游戏基地直接搞了场名为沙场点兵的 cosplay 活动，光听名字就透着股硬核味儿。参加活动的军迷们为了还原解放军形象，简直把细节控发挥到了极致。军装是从中国淘宝专门买的，力球和正品一模一样，手里的95式步枪模型也是精挑细选，连纹路都没放过。臂章更是特意定制的解放军驻扎日本款，举着的5星红旗鲜艳夺目。活动现场更震撼，他们居然列队踢正步搞起了阅兵式，步伐整齐划一，口号响亮，那气势一点不输真阅兵现场。而且他们的模仿范围还特别广，从抗战时期的八路军、抗美援朝的志愿军到现代的海陆空三军，中国军队各个历史时期的形象都能在现场看到。更厉害的是，他们不光穿得像，连中国军人的动作规范都认真学习，站姿、走姿、敬礼姿势，每一个细节都反复打磨，以至于有中国游客路过时都差点认错，还以为是自己人在搞活动。而为了收集解放军的装备，这群日本军迷也是八仙过海，各显神通，把能想到的办法都试了个遍。先是在各种购物网站上搜，不管是国内平台还是国外代购，只要能买到相关装备就绝不放过。遇到买不到的稀缺款就找人定制，哪怕等很久也愿意。实在不行还会托去中国的朋友帮忙，从国内带回原装正品。那股执着劲儿，说一句狂热粉丝都不为过。他们还专门组建了论坛，平时在里面交流收集装备的经验，分享 cosplay 的技巧，甚至会讨论中国军队的历史和战术，俨然一个解放军爱好者俱乐部。这种对中国军事文化的了解程度，说不定比不少国内网友都深。其实日本军迷对解放军的这种狂热并不是孤立现象，在日本内部早就有一批这样的精忠分子，他们热爱中国大陆，崇拜中国文化，尤其是对中国军队有着特别深的好感。不管是普通老百姓还是军迷群体，都能看到他们的身影，只是之前我们知道的不多而已。
这群年轻军迷更是其中的主力军，他们不光喜欢 cosplay 解放军，还会详细研究中国军队的服装装备，从材质、款式到历史演变，都能说出个子丑寅卯来，甚至还会自制解放军驻日本部队的臂章，设计的有模有样。平时没事儿就组织真人 CS 等军事模拟活动，在游戏里模仿解放军的战术，玩得不亦乐乎。不过这种爱也引来了不少争议，在日本右翼分子看到他们 cos 解放军举中国国旗，哪还能忍，直接骂他们是日奸叛徒，觉得他们丢了日本的脸。在中国也有少数人不理解，质疑他们的动机，担心这种 cosplay 会亵渎中国军人的形象。但其实换个角度想，这背后藏着的是人类最真实的慕强心理，尤其是在军迷圈里，这种心理更明显，大家只会崇拜真正强大、有硬核战绩的军队。就像早年中国军迷圈，也有很多人喜欢 cos 德军、美军、苏军，为什么？还不是因为这些军队在历史上有过辉煌战绩。德军的帅气军装，美军武装到牙齿的装备，苏军攻占柏林的霸气，都让人忍不住向往。穿上他们的军服，仿佛就能感受到那种驰骋战场的豪情。可你见过有人主动 cos 波兰军服、韩国军服吗？很少吧。说到底，还是因为这些军队没有足够亮眼的成绩，没能让人产生崇拜感。如果说今天日本军迷对解放军的 cosplay 是源于对一支强大军队的慕强与崇拜，那么回溯历史便会发现，这种跨越国际的认同并非始于今日。在烽火连天的抗战岁月中，真的有一批日本人脱下了侵略者的军装，主动加入中国共产党领导的人民军队，成为了名副其实的八路军战士。他们不是模仿者，而是用信念与行动书写了一段特殊的历史篇章。第二次世界大战的硝烟虽已散尽，但关于战争的记忆仍深刻镌刻在历史长河中。对中国人民而言，自1931年9·18事变起，长达14年的艰苦抗战便已拉开序幕。当时的日本经过明治维新后，国力骤增，却因为国土狭小，将侵略的魔爪伸向了一衣带水的中国。他们以建立伪满洲国为起点，打着大东亚共荣的幌子，妄图将中国变为殖民扩张的后方基地，野心昭然若揭。在这一背景下，日本于20世纪30年代初侵占中国东北，加之当时的不抵抗政策，东北民众陷入水深火热。日本随后推行移民计划，以丰厚待遇诱骗国内失业民众前往东北。至1945年投降时，在华日本人已达300多万，大量中国农民因此失去赖以生存的土地。1942年，抗日战争进入白热化阶段，侵华日军在华北、华中、华东推行惨无人道的三光政策，而太平洋战争的爆发与关东军被死死拖住，让日军陷入多路作战的困境，只得紧急动员平民、职员乃至退伍老兵奔赴中国前线。然而，侵略者的宣传终究掩盖不了真相。正如日本二战老兵斋藤邦雄回忆，1941年他被派往华北作战时，才发现八路军并非日军宣传中残忍嗜杀的形象，反而始终坚持优待俘虏。这种人道主义精神与日军的暴行形成了鲜明对比。随着1942年后日本政府日渐式微，战局进入毛泽东论持久战所描述的敌之进攻，我方防御阶段。八路军、新四军的宣传攻势让更多日本士兵认清了战争的本质。许多厌恶的日本士兵选择脱队或加入反战同盟，调转枪口站到了反法西斯阵营一边，为战争胜利贡献了力量。1945年战争末期，预感失败的日本籍士兵纷纷向八路军投降，特别是在东北地区，被苏联红军围困的日本人面临缺衣少食的绝境。八路军与当地政府伸出援手，许多日本士兵与技术人员也因此加入人民军队。他们中不乏像简井正雄这样的典型。这位曾是侵华日军航空兵的士兵，1945年因飞机故障被俘后，在八路军的感化下幡然醒悟，不仅加入日本人民解放联盟参与劝降，更是主动投身东北民主联军航空学校建设，为中国培养了林虎、刘玉滴等第一代空军精英，将这段经历视作走向新生的道路。据不完全统计，1945年8月至1946年初，约有31000至33000名日本人留在东北解放区，并加入八路军，其中大部分多为卫生部门、军工部门和军需部门的技术工人与技术人员。
小编觉得，对这些日本籍战士而言，八路军不再是陌生的敌对符号，而是蕴含着信念认同与人性光辉的称谓。从当年真正穿上八路军军装的反战勇士，到如今痴迷解放军文化的日本军迷，跨越时空的共鸣背后是人民军队的精神力量与正义底色，始终能穿越隔阂，赢得真正的尊重。好了，今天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小编的影片，还请大家多多点赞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一起见证中国进步。关注我的频道，这样既能回顾往期视频，又不会错过之后的精彩内容。那我们下期节目不见不散。